住宅用火灾警报器测试与宣导真烟型真热型2025年4月1日。柴油300毫升加酒精300毫升。热烟蓄积模拟设置。真烟型光电式助警器开始测试。烟蓄积消失，停止警报。还要再试吗？好。可以了。真热型定温式助警器开始测试。幕后花絮：无需机情况测试。你知不知道？你知不知道？我的话也谢了。学妹，30秒介绍助警器安装。助警器我们这个是真烟型的，通常是可以安装在客厅啊或是房间，一般以安装在天花板为原则，安装在房间的正中央，然后距离墙面或是距离梁60公分以上。如果安装在天花板上没有办法的话，可以安装在墙上。墙上的话就是要距离天花板15到50公分之间。上图卡，根据消防署最新统计，最常发生火灾的类型为独立住宅。所以家家户户都应该安装助警器，才能确保在第一时间发现火灾，及时逃生哦。你学会了吗？最常发生火灾类型是独立住宅。所以家家户户好难哦，发现火灾，及时逃生哦。你学会了吗？对。住宅用火灾警报器测试与宣导，天然气处理厂关心您。